小孩支原体是怎么得的？如恩医生特邀专家赵光宇，西安市中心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这个支原体主要我们指的是肺炎支原体。肺炎支原体是呼吸道疾病的一个常见的一个病原菌，它的正常的就是它平常的携带者主要是一些康复期的病人和一些正常人及病人，主要是通过携带者的飞沫传播到空气中，而我们通过呼吸道吸入而进行感染的。也就是说，在我们与一些病人进行接触过程中，如果他进行打喷嚏、说大声说话，一些飞沫飞溅在空中，我们在这空间中进行呼吸，就有可能会传染。也就是说，我们通过是飞沫传染是最主要的。这个我们在怎么预防呢？主要是要通过，比如说我们现在最常见的戴口罩，因为经过口罩之后，这些飞沫就经过口罩进行过滤了，不能吸到我们的呼吸道以内，就不会引起我们发病。支原体主要要分清楚什么样的情况是支原体感染。支原体感染最常见的症状是咳嗽、刺激性的干咳，其次是发热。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的时候，因为这跟别的症状是没有办法进行鉴别的，比如说我们上呼吸道感染是最常见出现这样情况的，建议还是到医院经过医生进行判断，可能要进行相应的检测。如果是支原体，我们就要服用相应的药物；不是支原体，我们可能就不需要服用这样的药物。所以在家长在家里不能够判断是不是支原体感染，所以不建议在家里盲目的使用药物治疗。